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游钓小宝哥。明天星期六11号，广义钓场开标鱼头场，他那里有那个罗非标，也有鲤鱼标，两种鱼的密度都差不多，标也差不多的，所以现在我抓紧时间，钩空了，把钩绑满，明天一早就去盘它的头场。罗非标鱼塘、鲤鱼标鱼塘，一开始先用3米的短杆打罗非，因为它是300斗4个小时，前2个小时如果罗非没口的话，它线杆3.9米，那我就用3.9米的杆来拖一下外面的鲤鱼钓上什么鱼算什么鱼，预祝我明天能上岸。带拐弯，多中几条标鱼就妥了。好了，关注我，明天见，耶。